你有没有这种经验？坐久了，要站起来的时候，瞬间直不起腰来，只能弯着腰走路，腰痛有解哦。胡乃文开讲喽，我是你的老朋友胡医师。真的真的唔当侧躺或半躺看手机了。年轻人，你的腰椎提早退化了吗？30岁不到的你，可能已经有50岁的腰喽。好，28岁的小明，每天睡觉前都要侧躺玩手机，至少玩它个半个小时才能入睡。最近这2个月，突然觉得后背很痛，尤其是侧躺的时候更痛，平时一抬手臂仰头都会痛。按压手背上的腰腿点能够治疗这个腰痛，这个一按就见效的哦，很棒啊！这个腰腿点在哪里？是在手背上啊。手背这个地方呢，在第2指跟第3指之间，然后呢，第4指跟第5指之间，手掌的背边背面这个地方的穴道，这个穴呢就叫做腰腿点。这个腰腿点可以治急性的腰扭伤、腰腿痛。腰腿点对于酸痛都很有效果，腿酸啦、肩膀酸啦、手臂酸啦、背酸啦、坐骨神经痛啊，你都可以治疗，就是背呀、腰啊等等。那么你在这压的时候，请你不要只是压它，压了的时候呢，你把你的背部疼痛的地方或腰部疼痛的地方动一动，让那个地方的关节顺位，就是顺一顺呢，可以使它的这个位置本来可能因为侧躺啊，因为坐的时候姿势不良啊，造成的那个骨头关节的突出或者是凹陷，把它给变正。这个地方动，那个血液循环就会变得很好，因此呢，这个病情就可以消除了。但是呢，你别再长时间躺着看手机了。各位有没有看过核桃？核桃的样子呢，外头有一层壳，然后呢把壳剥掉以后，里面呢它的样子就看得像这个脑一样，所以核桃有补脑的作用。核桃呢，其实在中医学上认为它不但补脑，而且有补肾的作用。因为核桃含有大量的植物脂肪，所以呢它在吃的时候要注意，一天不要吃太多，就是早餐吃它个5颗，下午茶的时候再吃5颗，持之以恒就能够护肾不腰痛，而且可以使得头发变黑，皮肤也变得光滑细嫩。半躺的姿势伤腰，因为半躺的时候呢，腰椎没有办法得到最好的支撑。追剧或者玩手机，一玩就是2-3个小时，对不对？长时间维持半躺姿势，腰椎的稳定性就差了，一不小心可能就位移。这个时候坐骨神经痛就开始找上你了。以前我们家隔壁有个邻居当时我们还小，因为在床上半躺着看书，结果听到他的儿女跟我讲的，就听到突然咔一声，从此以后就驼背了。压按手三里穴，年纪大了的人多半都会有坐骨神经痛的问题。帅哥美眉们，记得回家跟爸爸妈妈、阿公阿嬷分享，然后呢，教他们经常按这个手三里，就不会腰酸背痛了。而且呢，那老年人你不要只教他1次要回去教他1次。我跟你讲，根据经验，大部分的人要讲7次，然后呢才会慢慢成为习惯，他们就能够经常去按压，而且他也会告诉他的老朋友们，那么这个常常压按有帮助。它的位置是这样的：当你手心向着自己的身体的时候，在手肘弯弯的横纹往下3个指头在最高点这里，这个就叫手三里穴。那这个手三里穴这样子轻轻压按的时候，假如是很疼痛的话，那么你压对了。可是很疼痛的时候呢，你还特别压，不要怕痛多压几下，一面压一面怎么样？一面转动你的腰部，让那个地方转一转、动一动，说不定那个腰部原来错位了的骨骼被拉正了的时候，那就会真正的好了，就不痛了。你不会压也没关系，因为有的时候压不到，可以怎么样？用敲的方式。那么这每一次敲呢，说不定有哪一次敲对了，这个腰背就不痛了。
现在上班族啊，整天坐着，一坐就是2、3个钟头啊，容易气血不通，造成腰酸背痛。敲敲胆经，我们中医啊叫这个腿的外侧啊叫做胆经，胆经和肝经其实跟神经最有关系啊。天天敲这个胆经，可以促进这个胆经的气血循环，也就是让你的神经被调和了，使你的精神也变好了。小编呢，他实验以后呢，他分享，他说啊，敲起来很舒服哦。坐在办公室里头的你，现在马上就可以试一试，动手敲一敲，还可以分享给你的朋友。怎么敲呢？这个手啊，握空拳，就是不要握实了，就握空拳啊。然后呢，从臀部的外侧开始往下敲。怎么敲呢？这个环跳穴，然后呢，风市穴、中毒穴，然后呢，再可以敲到阳关穴跟阳陵泉穴，就这一条胆经上面的穴道。当然了，你说哎，我不知道穴道，没关系，你就敲就是了，就在这条经络上面敲。古时候的这个中医的这个针灸学家常常讲，宁错其穴，不错其经，就是这条经你不要弄错就好了啊。敲胆经的次数是不限的，建议啊一天就是1次、2次，甚至于更多次没有关系啊。可以利用刚刚起床的时候先敲一敲胆经，敲它个2、3分钟之后呢，再下床，这样子可以帮助你的身体的血液循环。或者是下午3、4点钟啊，有点觉得爱困了，或者说你在现在开会或者读书在上课的时候就觉得哎呀好想睡啊，那也可以随手就敲一敲大腿的外侧，就是只要敲外侧这个胆经上面就可以，能够提振精神，工作起来更有效率。但是记得哦，敲的时候不要太大力了，就是有感觉就好，敲太大力你会红，你的这个胆经会红的。背痛一族，小心你的脚上的高跟鞋，鞋跟越高，脊椎、骨盆承受的压力就越大。像百货公司的柜姐啦，这个空服员啦，或者是模特儿啊，那么这些人呢，几乎天天都是穿着高跟鞋工作，长期下来啊，骨盆就容易往前倾，造成屁股这个地方呢往后，然后呢腰椎过度的前弯，因此呢会觉得腰酸背痛。嘿。美丽的背后常常需要付出健康代价的。好，怎么办呢？我们教大家一个运动：左右摇摆，前后踢腿，腰背就不会痛了，美腿还会回来。来，跟我一起动一动脚。怎么做？侧身靠墙站立啊，手扶着墙上。没有墙壁的时候呢，也可以扶在这个椅背上都可以啊。前后踢脚，就这样踢，这样摆腿啊，左右摆腿，前后摆腿啊。那这样子踢个差不多3分钟，前后踢脚3分钟，左右摆腿3分钟。你看这摇动的时候啊，往前后这样摇动，你的胃经、膀胱经就受力了，就会得到刺激变好。那往左右摇动的话呢，其实是足三阴经，也就是肝脾肾经都被摇动到了，而且足外侧的这个胆经也被摇动，也就是说脚的所有的6个经络，阴经有3个，阳经有3个，都被摇动了，这样子对你的这个腰腿都有帮助。敲一敲承府穴呢，可以帮助你的臀部不会下垂，你常常压按它都可以，或者是你用保特瓶来敲一敲，可以帮助你的臀部 up， 美化你的身体曲线位置，就是在这个臀跟这个大腿之间的那个沟啊，臀沟的正中心那个点，或者叫做臀下的横纹的中点。试试看，我们每天给自己抽出个3、5分钟出来来这个让自己告别这个大屁股。那其实这个穴道呢，它可以改善下垂的臀部以外呢，古书中还提到，他说如果家里的长辈年纪大，脚没有力你也可以怎么样呢？在走路例如说爬楼梯或爬山的时候呢，会觉得蛮吃力的，你知道吗？你一面压着这个穴道，一面往上走，都会觉得蛮轻松的。做出来的腰酸背痛、屁股痛，据我所知道，很多的问讲就是这个开车的司机们多多少少都有腰酸背痛的困扰，像是计程车司机啦、公车司机客运车的、卡车的、货车的等等司机都长时间久坐。你们知道吗？坐着的时候腰是最费力的，因为上身所有的力量都压在腰上面，而且问讲这个司机们呢，活动空间又有限，动作又一直都是重复的，姿势不良了，时间都太久了，所以建议问讲
你拿有水的这种矿泉水瓶啊，敲一敲什么地方呢？就是敲这个阴门穴、委中穴。阴门穴在哪里呢？是在刚才讲的承符穴跟这个委中穴的中间，叫做阴门穴。在腿的背后，委中穴呢在哪里？委中穴就是在膝盖的后头这个地方，我们称之为国，前面叫膝，后面叫国。国就是肉字边一个国家的国，这个国的中心就叫做委中穴。所以你可以敲一敲阴门穴和委中穴，这样使你的腰部不疼痛。假如说你有时间，可以敲它个5分钟左右，并且呢，因为长途开车啊，常常会憋尿，那这样子尿量减少或者尿有的时候会憋太久了的时候尿不出来，都可以平时来敲一敲这2个穴道，阴门、委中，那么就可以得到改善。像是有一些门市小姐啦，穿防尘衣的作业员啦，道路清洁工啦，还有小吃摊的这个工作伙伴，也是憋尿一族，不妨也试试，在有空的时候拍一拍自己膝窝的委中穴，或者在家的时候躺在床上，请先生或太太帮你拍一拍这个穴道，那么又可以替夫妻感情加温，一举数得，多好。小心，腰痛、腿痛不是真正的病因。腰痛、腿痛或者背痛啊，其实它只是一个症状，它不一定是真正的原因。我还记得在差不多将近40年前，我学完了针灸以后呢，我有一位同事，他就跟我说他腰痛。平常我们看腰痛的话，我多半都会从膀胱经来治疗他的腰啊，因为腰呢这个地方，腰背这个地方都是膀胱经的。可是我呢当天呢，我就把了他的脉，然后问了他一下，我说：“哎，你的肠胃怎么样啊？”他说：“肠胃不是很好啊，因为把脉以后发现到了肠胃不大好。”问了一下子，然后呢，我就只是给他扎一个足三里，也就是说把胃治好了，他的腰背疼痛就完全好了。由此可见，我们治病是要治真正的那个病的原因。所以今天提供的方法可以缓解你的疼痛，但假如情况已经累积太久或较为严重的时候，就还是去看医生，经由辨证论治啊，辨证施治的方式，协助你找出引起腰痛、腿痛的真正的原因。今天的内容就说到这里，喜欢我的节目吗？如果喜欢，记得按订阅加小铃铛哦，并且我的脸书胡乃文开讲常常都有不同的内容推荐给大家，也欢迎大家按赞加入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